个位置就这么嚣张吗？这是包括呛人家说我是议员呢，而且还最闹推警察这么大胆，就是云林县议员这里，然后被员警呢控诉喝醉喝懵了，不但在咖啡店里头大喇喇直接吸烟，而且经过员警的劝阻还大动肝火。他当初呢还否认，但是你看证据来喽，咖啡厅里头呢监视器清清楚楚拍下来，他哦大声咆哮，直接呢这样直接大声的呛虾。我无去呛，不要紧啊。你用气，你知道吗？你用气。云林县重建花摆的议员就是我。一句我是云林县议员，摆足了官位架子，讲出来的话更有如地方恶霸。要去验枪啊！来确定。进去验啊！进去验啊，好不好？好了。把你气垮了。甚至威胁受伤女警敢去验伤就试试看，让人怎么也不敢相信位于喉舌的县议员会这样说话。还原事发原因，议员穿着西装，酒后和两名女子到咖啡厅叙拖，越聊越起劲，当场点起烟，还对旁边女子搂搂抱抱，而店员无法劝阻室内吸烟，只好请员警来帮忙。议员、推送我们员警，是要我们员警回去。拿着香烟越讲越生气，先是推了男员警一下，之后更动手推女警，导致女警脸颊当场撞上玻璃门，挂彩受伤，双方还在门外僵持了好几分钟。云林县重建花摆的议员就是我。林超宝酒醉大闹咖啡厅，不仅引带画面曝光，连声音档也现形，这样的画面被云林乡亲看到又该怎么想？郑炫、江乃瑾、林文婷云林采访报道。